对，我是我们宿舍的 Tony 老师。你想怎么弄？你想整一个卷一点点，卷一点点，就是微卷，然后你懂的，带有一点随性的感觉。OK，OK， 酷，酷。哎，等一下，身为一个专业的老师，就是那个头发必须是得先夹起来。你是真的会啊？我是真的会，之前都是我帮他们做的，我都是跟他学的，那是我老师。看这个造型，你们聊点什么呗？啊，我这个人就是做事的时候非常认真，就是我是看别人做事的时候也很非常认真。奶茶啊，快来抛点梗，要不然这一段有点无聊。啊，快来抛点梗。你插头发干嘛？待会要彩排。拍出来的感觉很甜蜜，就是很温馨，就是高薪暖男帮人夹头发。没拍的时候，陈顺领着我夹，我的。然后进来看到这么一幕，陈顺真的是个暖心大哥哥呢，帮高薪制造暖男人设。没有好吗？本来高薪就挺暖的。是吗？是吧？就是他直眼说：“顺哥，我帮你夹头发，不夹不行哦。”也没有啊。其实他也很不愿意的。那你是他们都是为了这个？他从这儿路过的时候又被我一把薅住，我就一个眼神，他没办法。嗯，霸王色霸气。冒烟了，刚刚。冒烟了。冒烟是因为就是可以这个夹棒。你不要戴帽子吗？今天？啊，我吗？啊。你干嘛也淫荡的笑啊？是淫荡的笑啊？真的似笑又不笑。没有，一会儿要拍个视频。嗯。这送的你觉得借我的包袱重吗？怎么说呢？怎么叫偶像包袱？哦，你不 real。你本来说我认识那个 real 的你了。没有啊，我觉得。我怎么去给你们说这种东西？只是说，我觉得，因为能靠颜值吃饭，就不靠才华，对吧？是吗？没有，我只是觉得你们聊天嘛，然后我就做一个安静的人就好。美男子。哎呦，这个哎呦是，是从心底发出一种叹息，说：“哎，怎么接呢？”顺哥，你偶像包袱真的很重。有吗？有。就是之前比较粗糙嘛，每天都有人会说你化个妆干个嘛干个啥。宋哥是为了粉丝爱他的人而改变，对吧？老师真的很会说。这波价值上怎么样？男人 real 和坚持自己是没用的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能为自己所爱的人去改变。哇，宋哥是一种什么样的无私？我顺哥才不想化妆，才不想夹头发，才不想画眼影呢，是不是？不想夹，我不想夹。我顺哥是真的很棒，怎么可以这么大爱啊？奶茶，你是不是很少夸你们宿舍的人？就除了顺哥以外？没有啊，我 every day 夸他们，每天都在夸，每一天无时无刻。来，现在立刻夸我。来夸一下高兴。你这身衣服不错。从进这个节目开始穿现在也不扔，说明你是个很质朴的人，不浪费，从此也能看出来为什么你那么抠搜。换一下这衣服好不好？主要是没有衣服了。我们来这个衣服让我们穿烂了，自己的衣服穿完以后开始穿别人的，现在别人的也穿完了，又得穿回自己的。主要是什么？来的时候他让你把衣服寄回去。对，他跟我们说这里面有衣服。对，说来这儿了以后你们就不用顾虑衣服的问题。你们的私服都没什么机会穿的。对，私服都不用穿，我们会为你准备很多。然后最后你看准备个什么，就是准备什么了？我真的想锤死他们。天天让我们穿自己的，我说没有。你们为什么连衣服都没有？你问我，你当时怎么说的？你问我为什么？真想锤死。话都让他们说。
你不是要夸人的吗？怎么最后又开始吐槽节目组？对对，就是，嗯，哎呀，高鑫很难夸，你知道吧？优点太多，我想想啊，我认真想，我可是得冠军的人，我不相信这件事能为难住我，我不认命，给我个时间，给我一分钟再聊一下。真的太难了，我白拿了个辩论，太难夸了，我张开嘴换一个。你的辩论滑铁卢就是这个，真的是夸高兴。奶茶也算是你又想不想加入吗？现在有空房吗？想不想加入吗？奶茶就因为高兴威胁他，他买了一个自动加板，他总是拿加板威胁我。我这人英雄一世，当时只在他夹头发这件事上害怕他。然而后来我坏了，去了趟北京，我发现人不可以不进步，我就买了一个比他这个大三倍的夹板。我说你再给我说一次。不是，这个夹板主要就是不需要什么手法，哦，就是直接说，他是这样夹住头发就可以了，夹住就可以了，也不需要层次，就大概五下就夹完了我的头发，但可能比较粗糙，但是也不至于被威胁。所以这个故事教你们什么道理？人就是要懂得永远不要放弃自己眼中的不甘，你懂吗？嗯，就你一定要成长，懂得突破自己。嗯，顺哥，你什么自己会夹头发？啊？嗯，会啊，但是夹得丑。没有了，只是我要尊重他的职业。我啥职业？帮你老师。OK。是吧？我拿这个抽你脸啊！他们要走。